40年了，庆祝，当然要庆祝，但是不是庆祝一个人红了40年，是庆祝一个人认认真真的工作40年。2021年7月19号，刘德华、奕泽庆祝自己出道40周年的视频刷爆了人们的朋友圈。作为四大天王之一的他，今年59岁却帅气依旧。作为央视唯一关注的明星艺人，成为顶流40年，刘德华到底凭什么能红到今天，却丝毫不被人们诋毁呢？刘德华1961年出生于香港，因家境贫困，小时候就帮助家里卖稀饭。在读中学的时候，从老师杜国威那里学到了戏剧知识。直到刘德华加入无线电视艺员培训班，才正式进入演艺圈。毕业后，他签约 TVB 参演了《猎鹰》，凭《卧底警察》江大伟被大众注意到，更是在1983年和黄日华、梁朝伟等人组成无线五虎将开始走红。但这时 TVB 为了赚到更多的钱，让他们续签5年的合同，刘德华想都没想就拒绝了，因此被雪藏400天。但刘德华也学会了理发，还开了店，连曾志伟都说他曾经早上6点为自己做造型。为此，这位大佬直言：“你看着他，我说，哎，年轻人，你会红。”刘德华完全没有辜负他的期望，在1982年凭借一部《投奔怒海》获得了第二届金像奖最佳新演员的提名，随后越演越好，更是凭借一部《赌城大亨》让赌王心上。在1992年和张学友等人并称四大天王。1996年，邓光荣的一则电话打破了两位天王的走红之路，直接让刘德华认识到了香港的黑暗。在走红后，刘德华每天都很忙碌，压根没有任何的空余时间，很多片约无法拒绝，只因香港黑道势力太过猖獗，一旦不遵从他们的要求，可能就看不到明天的太阳。而事实上，刘德华确实因此惹了不少麻烦。1996年，崩牙驹在澳门称王，没有人敢得罪他。由于当时刘德华和张学友名气很大，于是崩牙驹就邀请他们到澳门来做一场慈善演唱会，而这两位完全不想去啊。要不是张学友妻子的干爹邓光荣劝诫他去，可能会落得个和刘德华一样的下场。而刘天王也没做错什么，只因忙到抽不开身婉拒，就被崩牙驹强行抓到澳门。到了之后，刘德华就被软禁在酒店，失去自由。幸好他和助理联系到了向华强，又和赌王说明了情况，最终崩牙驹还是给了何鸿燊面子，才同意释放刘德华。而我们的刘天王竟然还同意出席完演唱会再走，因此和崩牙驹不打不相识，成为一段传奇。天王刘德华凭什么能得到大家的认可？还不是因为他又努力又谦虚。和崩牙驹解下不解之缘后，刘德华在演艺界混得更加好。2002年拍的《无间道》至今都是难以超越的经典，更是凭借此片获得金像奖、金马奖影帝提名。之后还在多部影视作品中出演多次，获得大奖。在演戏上表现出色的他，在音乐上同样有很高的成就，拿下了10年金曲奖能拿到的所有大奖。但很少有人知道，刘德华早年�曾因为填词垃圾被黄沾大骂了3年。要不是刘德华之后拼命努力，还经常请到黄沾，也不会在3年后被大力表扬，还让黄沾专门为他写歌，就是那首经典的《最爱上海滩》。无好无从，我的最爱电影《失孤孩子》找到了，刘德华也为此发视频祝贺。要不是当年他零片酬出演这部影片，或许该事件的影响力远没有这么大。种种举动都告诉人们刘德华是个怎样的人，或许正是刘德华的人品和实力才让他走红至今日吧。